王。其实呢，上礼拜已经有来直播过一次，只是呢，上礼拜来的时候声音并没有录得很好，所以很失败，所以下线后就把它删除。这一次呢，再为大家介绍一次，我们来到汐止，我们看一下它的门牌。汐止区中心路183巷1号哦，又跟一有关系，对不对？所以又是111的家人。大家光看他的名字就知道他是做刹车的。然后既然敢称王的话，就代表一定是顶尖的。我们来看一下111的家人呢，我都会给他一个111的标志。我们来看他标志贴在哪里。噔噔，第一张，好，我们来看他第二张，贴在办公室这个地方。我们来到就是他现场工作的地方啦，所以有点凌乱，不好意思，但是也是很实在、很真实的一面，没有很假掰。那他第二张就贴在他办公室这个地方，我要请少哥进去带个镜头。对，它下面有那个介绍，它就是专门做刹车，什么碟盘呐，什么还有卡钳呐，对，刹车皮呀，那所以我待会要坐下来跟这个斌哥，还有我们的少红也是我们111的家人这样子。好，我们要坐下了。来，麦克风要交给我们的斌哥，因为他讲话声音可能比较小声一点点。那我的声音呢是比较洪亮型的，所以我就请斌哥拿麦克风。我们要先介绍我们的斌哥。谢谢。然后这个是少红嘛，就是我们111的家人，对，大嘴。我也是家人了。啊，对，讲得好。对，那我觉得今天很棒啊，请斌哥帮我们介绍一下。因为我们女生不要说女生，应该很多男生不了解车子的话，我觉得对车子这些都并不是很了解。那我们来认识一下这个，先介绍这个红红小小一片。这个是刹车皮，这是刹车皮。刹车皮。对，刹车皮。对。那它是有里外边嘛，里外边。对。那夹住的。哎。一个外面一个里面，这样。这个是刹车盘。我知道你少了一个那个传统的。传统的有在后面。就是他帮我们介绍了为什么他敢称刹车王，因为我刚刚有稍微了解一下。那其实说上次来的时候呢，他有讲卡钳，我以为是卡前轮的，所以我就说那卡后在哪里？其实不是讲卡后，不是前后的前，是钳子的钳。对，卡钳就是钳子的钳。对。那传统的刹车就是普遍来讲的刹车，他们都是类似这种，这种是所谓的单活塞。来，老师你的手给我一下，直直的。那所谓的单活塞外面就是这样推。这样看得到吗？对，就是一个活塞推拉进去，所以就是一个活塞拉进去，就是一个而已。对，这样你了解吗？那现在新型的卡钳就是2个活塞、4个活塞、6个活塞。那相对当然它的每一个活塞一个压力嘛。相对的当然它会更好。等于说传统的只有一个去压。对，一个压。好，那你要。我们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就还是红色。随便这个。黄色。我们就6个嘛。这边有6个，给大家看一下，这样看得到吗？看得到。对，其实里面就是说左右各3个，有6个活塞去压它。然后我刚刚问了很白痴的问题，我说既然有这个，那有碟盘，那为什么要这个？然后我刚刚才知道，原来这个是
这个放在中间，它放在中间的。这样吗？就这样。对，放在中间这样啊。放在中间。对。啊，然后它夹住这个碟盘，去夹那个碟盘，所以呢就可以停下来，对不对？它中间是齿轮。啊，对，中间是。这个样子，手是我的齿轮。中间是碟盘，不是齿轮，是碟盘。没事，表示我们真的不懂哎，对，我们真的不懂。好，那这个，所以你的这3样是你专业的产品就对了。就是做了20几年了，不敢讲专业，还在学习，还在学习。我们要说是，这是我最专业的，我们要拿出正面的思考。对 ，OK， 我讲那么久还没有听大家讲说我的声音怎么样，应该可以跟大家确认一下嘛。这应该有比上次好吧？上次真的好失败哦。好，没关系，等一下看看，应该可以。感谢亲爱的。好，谢谢。好，话说斌哥以前不是做这个对不对？对啊，我以前年轻的时候我是只有做动力，就是加大引擎马力啊，有的没有的啊。那年轻的时候大家叫我 Turbo 兵。Turbo， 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是专门做 Turbo， 那时候我们做 Turbo， 后来90年代我就变赛车兵，比赛车子，那再来的话，因为很多缘故了，因为真的死了太多朋友了。Turbo 的时候有 Turbo 兵的时候还没死很多朋友。一样。因为你是在追求速度的关系，对，所以因为我们改完以后，每个车友改完以后，斌哥，你有没有跟我去跑200啊？我说，哎呀，这个太危险了。你跑200，我厘清一下是时速200吗？对啊。台湾有地方跑吗？还是你不是讲台湾？国外了，国外。那时候在国外我想说台湾哪里有地方可以跑200？对啊。就是没有，后来我就买了马力机。马力机马力就直接在马力机上面就跑200。台湾第一台马力机是我的，民间的啦，政府的早就有了。然后后来是专业名词吗？我有点听不懂。马力机就是因为它这可以用滚轮测试那个车子开上去以后它直接滚了以后就是它会显示你的马力是多少。是的。所以政府单位是早就有了。对，义隆汽车啊，还有那个什么那个工研院啊，很早就有了。所以民间也是第一步就。对，1986年。哇，1986年。1987啊，86到87左右，对。那其实那个时候大家都是英雄。因为我比赛的时候，我们改很多刹车，那就是 A9 的刹车。A9 就是很大马力的车，他们才会装刹车。那因为很贵，当时10几万一套刹车，从英国来的。那第一套刹车我是1983年我就装了。1983年那时候还在玩速度，对不对？对，那个是有一个老朋友，有一个很资深的明星。很资深的明星跟我买的，那是王冠雄王先生。那就一直做到后来，因为真的太贵了，那我们一直在追马力，但是没有一个朋友说想改刹车。但是那个时候都在追求速度，对，拼命在那速度上面追求。那就是很多都出意外了。那在1991年的时候就痛定思痛。那我就跟胖哥说，我们干脆直接做刹车。其他的不要玩了。提高安全性。对，因为确实死了很多朋友。守护大家的生命。那当然，我们的刹车玩的 principle 是比较希望安全的。对。那希望安全，那所以说当时因为我们当时也是从国外进口嘛，是学习他们的技术。但是因为老外他做的东西比较不耐久。不耐久。对，因为
反正它就有那个 timing 哈，时间到了你就要换。哦，聪明的那个。对，好，那我们就1996年的95年的时候，我们就是说用锻造铝合金，锻压，锻压铝合金来做这个卡钳。那是很好的材料。对，就是这个锻造铝合金卡钳，那很好，因为当时我们就已经是用2000吨的锻台，到今天也是用2000吨的锻台，那用到今天的话，可以说是没有坏过一个。那也可以算是我们是全世界第一个用锻造铝合金卡钳，铸造的早就有了，但是锻造的话是我们第一个。铸造 die casting 铸造所以不一样。对，像刚刚那个传统的那是铸造的，那就是铸铁。对，那这块是铸铝，上面那个是铝。下面是铁，对不对？上面这块是也是 die casting 是铸的，不是锻的。所以不会生锈的。不会，这个不会生锈，因为它已经镀过了，电镀过了，已经盖起来了，就全部黑色的。那这个跟这个有什么差异性？因为我只知道，如果以我不懂的人来看，就是外表比较平滑，然后这个比较粗糙一点。因为这个比较便宜嘛。这比较便宜一点，那它制作过程是比较。对，就是说它的做工呢就会比较粗糙一点。那这个是因为我们最近我们是用粉末涂装。粉末涂装，那要经过220度的高温。220度的高温。进炉烤。对，那确实也不是那么多家在用这样的一个 process 来做。因为毕竟我们要做好东西嘛，对。Made in Taiwan 一定要很好。没错，因为毕竟我虽然不算是我是华侨嘛，对不对？但是我台湾住了那么多年，对不对？已经算是也有带胞证了嘛。所以其实我们在1997年开始，我们已经在国外巡回了。那巡回的表演就是展览美国啊、英国啊、日本啊、大陆啊、新加坡啊、香港啊都有。那当时当然是被卖东西啊，做宣传啊。对，就是一般像我们比如说南港展览馆，对，是去国外做展览，对，然后所以你们的订单大部分都是从国外来的，对，因为外国人要看你的手工，就是那 engineering 那再来就是说当他使用过满意了，那他们就会很乐意的，就是下单给你。对。所以你大部分客户是？我应该80%是外销的。所以是台湾之光没不敢当。其实你要说是，我是台湾之光。因为我比较注重安全。最重要我是比较注重安全，因为我不希望我车有意外。因为该死的已经死亡了。重新再来的话，所以说我很 care。托你的福，25年来，暂时还没有。下3下。因为这个要那个干杯，要这个酒倒满的感觉。这个不晓得，真的不知道。因为再好的东西，如果你换到一个很神经病的人来开，对，那确实有很多意外。会发生。不会，但是我觉得物以类聚所以你现在的心都是注意到安全，每天就讲安全。你吸引来的客户其实考虑到的也是安全的，对，他不会是像你刚刚讲的那种乱开车的那一种。你老婆真的，我真的很希望是这样。对。因为毕竟我们也是一种心得啦。心得，人生的心得。对，因为经历过这么多风风雨雨，都追过了嘛，追了很多了嘛。对，所以年轻比较比赛也走过，对，什么都走过。那今天做刹车，当然是希望说平平安安嘛。对。好好的去玩尤其现在 SUV 大家都坐7人
那很多朋友都不了解，因为原厂不够就是不够啊。好了，有问题的时候就来不及了。所以没有啦，应该说原厂它因为也不能用太好，像你们就没有生存的空间啊。老师其实不是这样，其实不是。用太好生存的空间，原厂没有生存的空间，因为他如果用这么好的料价，没有，因为价格会抬高，消费者也下不了手。其实它的设计因为现在新型的车型他们都就是说给很多 option， 给很多升级版装备，对不对？但是它原设计呢还是小的轮圈。因为我们刚看的传统就是我们像坊间看到的都是这样，一个油压，对，然后一个就是一个推一个压，一个推一个压，但是全部都是吗？没有，现在新型的宾士那些，宾士现在宾士已经有4活塞啦。好一点有。对啊，那保时捷啊、法拉利都是6活塞以上的啦。因为它开快，所以它油压也是够了。但是再讲一下，他们还是不够的啊。还是不够的，就是哪怕它是6活塞。你的意思是说，我们一般车子就已经要提升到差不多，对，可能安全性非常足够。是。那当然它是超跑啊，宾士的话，它已经给它4活塞了，但是也是不够的啊。因为它比我们一般车又更对啊。懂了。因为它的车更重。对不对？车更重的话，当然需要说更好的安全嘛。对。当然有一些问题存在了但是不方便讲。对，不要讲。但是我突然想到，上次有提到说你们家刹车盘绝对不会起温度高起来的问题。这个又是一个 engineering 的问题，只是说因为我们从熔炉开始我们就很讲究，因为我们做到1500多度的时候，熔那个铁浆熔到1500多度到1400度的时候开始倒模，倒进那个模子上面。打完模以后呢，我们回来我们先加工。那当时我们的硬度很硬的，差不多130几度 HRB 啊，这表面硬度了那我们再送去做热处理，硬度直接给它下降，做到它完整的，就是内部的整合，给它变95度上下。就一直在软化。对，那样方便加工就对了。也不是，因为这样的话，等于它材质整个变掉了。那再来就是做加工。加工的时候我们会比较仔细的，就是说咩嘎嘎啊，还有那个什么，因为我们会加的比较多给它像这样的话，它就是因为有缺口嘛，对不对？那圆的话呢是传统的圆。我找一个来，这个拿到我来这个是有缺口的一个缺口一个温度。一个缺口，这个钻孔，这个是钻孔，这上面是切口。切口是这个。其实这个东西也不是我设计的，这个东西早就摩托车已经在用。摩托车都在用了。对，汽车呢不好意思，我第一个用的。那我们测试出来呢，我们大概半个小时可以降低50%的温度。半个小时可以降低50%的温度。对。所以这个孔啊，跟这个跟这个我们叫太阳花。你叫太阳花。对。那再来就是变轻了嘛。那就变轻，可是我觉得还是很重。那当然了，因为女生嘛。那请问一下，你当时有说一定可以，比如说我们上坡或下坡，下坡一直踩刹车，温度会升高嘛？我知道摩擦一定会升热，对。升热之后就没有了。那你那时候讲说这边因为你轮胎，不是，它里面是风扇的设计。这边是风扇设计。那等于说你在滚的时候有没有它在滚的时候，它里面的风就抽出来了，就从里面这样抽出来，所以你看有很多车他说哎呀我的圈很脏啊，什么东西，因为它粉尘从里面出来就盖到你的铝圈上面了。铝圈。了解。那我们这个比较特殊，我们这个反而不会那么脏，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里面就是风扇。
这里就是风扇的设计。哦，那传统的原厂那个呢，它是直线的，它就没有那么大的力量。它散热没有那么大的力量。了解。哦。所以这个降低温就是这一个跟这个孔空，还有对，还有这个太阳花的设计。对。所以那时候有说几秒钟可以。不是几秒钟，比如讲我们在激烈驾驶以后，半个小时，停在那边，停在车上，停在路上半个小时，我们可以降低50%的温度。比如讲它本来是100度，半个小时肯定有变50度。我们开车可以开到100度哦。不止啊。不止哦。那你看到有一些比赛的那个相片有没有？整个红色的那是650度以上。好。那是650度以上，对不对？那我大概3年前，因为我在大鹏湾跑的时候，跑一节8圈。1节8圈。这是固定的是吗？时间嘛，它算时间的。所以你就是一节是固定跑8圈，然后看你测时间，对不对？那我就玩了那就跑完回来，当时我没有带那个温度表、温度枪，我没有带温度枪，那我就停在那个停车场里面，我抽了2根香烟。两根香烟。2根香烟是。到半个小时左右了半个小时，我就可以用手摸盘。这样子那么快哦？对。确实，全世界我最快。如果金属碟盘来讲，全世界我最轻。有申请专利了？没有。为什么？因为没有必要申请，我做的东西出来，对，我在 Facebook 上面登，我再给大家知道，我就是 number one。那同行你们可以 copy。对。I don't care。你好棒哦，这样掌声。不好意思，因为好东西本来就要大家分享。对。难怪神佛这么爱你。真的，我以前年轻的时候，我就想说做这个专利，做很多，花很多钱。后来我做完刹车以后，我认为说，你们有本事你们就 copy 把它。因为这样子可以让更多人安全，对不对？所以呢，出发点是这个。对，这个就是我希望因为改装刹车不是只有我一个品牌，很多品牌。没错，对不对？那谁可以做得更好，谁就能占到这个市场。当然刹车王不是很好但是我不知道谁做的比我好。我老板很幽默。是谁的老公啊？反应慢拍。对，所以这个我觉得你因为很用心，可是你刚刚讲那个真的很感动人心就是你不申请专利这件事情，就是摆脱很多人的框架，因为大部分人都会说我要属于我的，我要怎么样，可是你是让大家都去能够再进步提升的，就跟你一起，只是为了让更多人可以得到平安跟安全。因为坦白说以做刹车来讲，除非你用 U 辅你有轮子的你要停就是要刹车。对。其实 OK 那所以相对的它不止我一个品牌，100个品牌都不止只是说谁去做这个东西那使用者当然了嘛，他会去选择对不对？因为也确实不需要去做什么专利那我相信，因为很多朋友骂我了你这样做不是生意减少吗？我说不会汽车太多了应该说，因为你很专心在做这个，你也不会想要去拼那个价钱的部分。其实价钱部分，我觉得因为我自己本身也开过店我觉得比如说像这间接成本租金还要请人工因为你很简单嘛，我现在在新北市汐止，对不对？这里就已经比南部最少便宜，贵了10到15% 的 overhead。对。那再来就是很多了包括吃饭也是便当也比较贵对不对？那好了，但是因为我为了安全以外，因为我的主要市场在欧美，英国是最重的，因为我的 partner 在英国嘛。那英国有百年的改装车历史。
已经超过100年了。那你要去敲那边的门，尤其 AP Brembo、Alcon 都在欧洲啊。英国人很崇拜的。你要去敲那个门的话，开玩笑，你不用拿钻石棒来吗？去挖它，对不对？那我就跟我的 partner 讲，我说我们要做一个更好的 quality， 更好的 performance， 更好的 durability 跟 reliability。托福真的做到了。所以我们还好了，卖的还好哪怕他坐飞机他们都肯。你可以等一下可以请他们等一下再工作嘛，但我觉得会对，剩下一点点时间啦，我觉得你可以稍微介绍，假如我一台房车的话，因为我没有概念，假如他的车好了，他的车，因为 OK， 我们就讲你进的车，比如说假如他的车一般的车，其实坦白说，如果是说不要坐那么多人，2个人的话，OK 没问题，刹车一定 OK。房车是坐4个人呢，那是这个叫重量加速度。那请问一下，我现在要问的就是，比如说像他一般车坐上4个人，适合最安全的。如果小车的话，用这个就够了。小车？对，小车的话，是大概1500、1800都可以。1500、1800就适合对小卡钳。对，因为这个已经很够用了。这个在我们早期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装到600匹的车了。这个600匹的车，那请问一下，假如我现在客观的问一下，因为我没有概念，如果像他们这种小车，你们算小车吗？算了，它是T的1600的Livina，对啊，也是算小车。这样子装一台价要多少钱？你讲客观的就好，你不用大概4万块左右吧。 4万块，那它是4个轮子都2个，4个的话，如果4个轮子的话，我要亏本了。4个轮子就是前后的。这个轮子只有前面。我就不会啊。通常来讲都前面，因为我们引擎在前面。对。我们动力在前面，辅助在前面，对不对？那我们前面的温度是超高的。对。那传统原厂改造设计出来就65%、35%后面，甚至有70、30。当然，如果你能做到50是最棒，那是不可能。对。那哪怕后置引擎 Porsche 也是前面比较大，法拉利也是前面比较大，所以都是装在前面，对。那你说贵与便宜，还有人说的更便宜。可是我刚刚听下来，我不会觉得很贵。哎呀，因为说真心话，这个就是可以保障一车家人的安全。然后，而且你上次有说如果我们在正常使用情况之下，比如说像豹哥或者是敏俊，他们两夫妻，就是以他们正常开的，我记得你上场有说这个跟这个用了多久都没换。有一个朋友通常来讲，如果是说照我们的比例来讲，我们是10到12万公里的碟盘这个呢卡钳是永远不会坏的。永远不会。因为我做了25年，我没有坏过一个。那刹车皮呢？大概换2套到3套吧。对。因为刹车皮是消耗品嘛。但是看谁开啦。那如果我开的话，大概3万公里就要换了。我刚刚想说你要引述我开车。那老师开的话应该有4万吧，4万到5万吧。因为我开车也是很那个，不要看我这样，我也是女车手所以我说因为你们也是常常对不对？东征西跑了对，所以我就说要不要给你们试试看确实坦白说都不敢讲了，提升30%是保证。安全性对，那慢30%而已嘛，要说100%的，因为我们开车也不会乱开啊。我不可能讲的那么多对不对？因为我那全世界现在做刹车，敢做在我门口装，敢做2年5万公里免费保证的，对不起，只有刹车吧。别人不敢，我敢。因为我知道它确实很耐用。所以经过今天彬哥的介绍，然后来了解你们家碟盘，今天认识卡钳，还有这个
刹车皮，然后又可以了解到安全性。然后一般的房车呢，其实只要4万块，我觉得我自己摸着良心讲，我觉得是不贵的，真的是不贵啊。那如果说也还有2万多的啊。没有，我们要以 CP 值为。对。我这个人做事不喜欢比价钱，我自己真心讲，如果今天我知道什么好东西的话，我真的就是以喜欢这个东西的真材实料，然后不会说我知道这个了，然后我又要去别家比价，不是只有这个东西哦，比如说家人可能有在卖这个的手链啊，我也绝对不会，因为我相信家人给我的都是真材实料的东西。还有比如说像之前敏俊他们早餐店啊，对不对？我们绝对不会去说我们去然后要砍多少价钱。我觉得价钱只是在地球上生活的一个资源，这个那什么润滑剂而已，不要把它看得太重。所以呢，我觉得彬哥啊，他的做法是对的，我非常举双手赞成他。感谢。没有在没有去打价格战，我觉得他的出发点都是在为了大家的安全。那我今天很开心，可以跟着敏俊啊、豹哥啊、大水果啊一起来这个刹车王，然后听彬哥来给我们长知识。那我们要结束了。你知道我们结束要说什么吗？I love you。好，来，那我们一起说。好。